昨天有媒体称74岁李双江因病住院，有媒体记者撞见了孟哥亲自驾车前往北京301医院高干病区，留在医院近一个半小时。当时孟哥看上去神情恍惚，开车过程中多次因绿灯亮起没有及时启动车而被后面的车催促。当天市一中院官方微博发布消息称，原定于10月31日依法不公开开庭审理的李某某等5人强奸上诉一案，因上诉人一方在本院确定并通知开庭日期后更换辩护律师，新更换的辩护律师申请延期审理，本院为充分保障被告人依法享有的辩护权和未成年被告人的合法权益，决定将本案开庭日期延后，具体时间另行确定。李在科律师对此表示不满，他称如果照此下去，李家更换100个律师开庭是不要等到明年。他认为法院保护了李家辩护人的权利，但是没有保护其他辩护人权利。据了解，李某某新聘请的辩护人是北京律师张启怀，其博客显示张启怀此前曾代理过厦门的远华集团走私案、北京的某球星强奸案、河南的市人大主任贪污受贿案等多起案件，其中北京某球星强奸案张启怀为被告人做无罪辩护获成功。李家此次为二审开庭提交了一份新的视频证据来驳斥此前认定李某某有罪的证言。